好，我们接下来请我们今天的评论人，在大台局所的所长李福忠李所长。主持人、各位在座的这个老师、发表人，还有在今天在座各位来宾，大家好。我想今天我其实临危受命啊，是会议就是会议召开前没有很久，然后林嘉禾老师联络我要来语谈这样，那么也不是评论啊，只是语谈。然后为什么会找我呢？我想是因为我大概在8年前发表过2篇论文，包括国民党的党产，还有国民党的党营企业。那么我其实认同刚刚这个罗教授说的了，这种论文要投稿是很困难的。那么其中我的2篇论文当中有一篇，其实非常感谢那个当时担任国史馆馆长的这个张延宪教授。那么张教授因为他是国史馆馆长嘛，所以国史馆的刊物就愿意登。那么我另外一篇就要感谢那个台湾历史学会，台湾历史学会办的刊物也帮我登。那么我这2篇论文，其中有一篇投稿到中央研究院，那么退稿的更奇怪的一个评审人、审查人给我的理由是说，这篇文章是讨论国民党党产，那民进党党产为什么不讨论？看到这种审查意见，我真的是不老讲了，真的，因为我本来我的论文就，我想各位在座对学术的论文写作有一点概念，就是这我挑的题目嘛。如果你希望有人写民进党党产，你找别人去写，这又不是我的题目。不过真的，他的审查意见中有一条就这样。所以那个罗教授刚刚说，投稿很困难是确实。然后不过 anyway 我还是发表了。所以我想今天找我来，其实当然第一方面因为身为那个台湾史研究所的老师嘛。那我自己也研究白色恐怖了，所以我本来没有想到要谈这个东西，但是因为刚刚林嘉禾老师的报告里头其实有碰到这一块，就是白色恐怖其实也是一个转型正义里头应该处理的问题。那么这转型正义真的包山包海，在台湾，因为国民党统治太久了，那么国民党尤其2位蒋总统统治台湾将近40年。然后在这40年里头，不只是国民党党产的，就说侵害了人民，或者是侵害了全国家的利益。同时他在台湾实施的几十年的这个威权统治，或者其中有30几年的白色恐怖，我想在这里头侵害到许多人个别的人的。这种各方面的，包括身体的、自由的，还有财产的损失、侵害。那么这个东西其实是应该一并处理的啊。当然，台湾民主化之后，这个在李登辉先生当总统的时候，他有包括针对228，针对这个白色恐怖来做赔偿跟补偿。但是我想我们应该了解我想昨天薛欢老师的演讲应该也谈到这一块，虽然我昨天不在场。中华民国政府关于过去的白色恐怖跟228的这种赔偿跟补偿，其实基本上就是用钱来处理了。那么我想这呼应了刚刚林嘉禾老师说的台湾人只要它是这个免费的，而且限量就跳下去了。那么这个其实日本东京大学退休的一位学者叫洛林正丈，然后卡巴亚西先生，他曾经用一个概念来形容台湾的转型正义台湾的民主化了。他说这是一个分期付款式的，就是我们现在能够做多少，因为我们没办法全部做嘛。你要像德国的，因为我们这2天都在讨论其他国家的 case。你如果像德国的 case， 或者像2次大战之后这个盟军处理纳粹时代的 case， 那么那种处理就是要全面性的。但是台湾在这方面其实都是就套用这个洛林老师的说法，这是一个分期付款式，我现在能够付到哪里我就付到哪里。
那要一直你看我们要如果我们假设说台湾的民主化是看是从几年算起，还是说从那个结束动员戡乱开始算起，1991，甚至从那个修改刑法100条开始算起，20几年来，我们其实处理的层面其实非常有限，而且非常的只针对某一些部分而已，有太多东西。包括最明显的一件事就是，我们现在有关白色恐怖的记忆，其实都是受害者的记忆，加害者在哪里，我们从来不知道。除了少数一些 case， 比如说像这个江南命案，我们知道，因为凶手抓到了，但事实上抓到凶手，我想在座很多人都很多年纪稍微有一点，至少跟我一样年纪的人都还记得那个后来抓到的是陈其礼、吴敦这几个人。但是那当然这个汪希玲情报局长也某种程度上绳之于法了啊。但是我想在座也很多人知道，汪希玲在坐牢的时候，哇，那真舒服哦。景美，你请去参观景美人权园区哦，它有一个独栋的2层楼的洋房哦，那个还有客厅跟卧房。哦，这种坐牢真的是舒服极了。它事实上只是软禁而已了，失去自由软禁，但是那10几年，那大概10年吧。过得非常好，非常愉快。所以那事实上我从来不相信汪希玲背后没有人。那当时1980年代台湾一直谣传是蒋经国的儿子这样，就是这个蒋孝武。但是这个也是谣传。但是我一直因为我自己知道汪希玲他曾经是蒋中正的武官，他跟蒋家关系非常非常好。他事实上是宋美龄派出来的。所以我就不相信，说实在，我不相信那个汪希玲派人到美国去杀人，他没有经过蒋家的，不管是蒋经国的儿子还是蒋经国本人。那当然这件事情，汪希玲一肩扛下来了。所以这个我还是讲那一句话，我们的白色恐怖的记忆，其实一直停留在受害者，全部都是受害者的 story， 受害者讲的东西，我们其实完全不知道加害者到底藏在哪里，或者加害者是哪一些人。那对不起，我拉回来了，因为今天其实谈的议题主要的还是属于党产。那么党产真的老实讲，我们不要把那个战线扩大到所有层面，我们就光讲党产这一块，光是这一块就已经错综复杂了。刚刚那个罗承宗老师秀了一下党营企业的关系图，你就知道。我想在那个刚刚罗老师没有让各位仔细看里头的一些点，其实国民党的转投资，还有包括国民党党营企业本身的子公司那个真的是也是包山包海。那过去国民党全盛时代，就是在李登辉先生总统时代，刘台英当大掌柜的时候，国民党的这个党营事业有八大投资公司嘛，其他投资公司还8大投资公司，但第一个就是中投这样。那么各位很难想象，就是国民党它的转投资，甚至包括比如说像台积电，国民党是台积电很重要的股东啊，像统一企业，像台塑，国民党都是大股东，所以国民党的转投资那真的是包山包海。台湾大概很难有一个产业是完全没有国民党的转投资或者国民党的子公司在里头。各位能够想象到的，从营建业、电子业。机械业那个文化部，比如中央电影公司长期掌控台湾的这个拍片，所以其实国民党的不管是党营企业还是党产，都是一个错综复杂的一个拼图。那么当然因为时间有限了，我也不知道我也许应该是我不知道我时间，没有人告诉我讲到哪里，我基本上原则上我再讲个不要超过10分钟这样。还剩2分多，因为我刚刚翻遍了这个会议手册，没有语谈人的时间。那个我想我举几个 case 因为刚刚就是刚刚几位发表人谈到的有关的一些个案我就我先举一个个案好了比如说国民党旧中央党部，就是现在的张荣发基金会。各位晓得。张荣发基金会，它原本在日本时代，它是日本总督的海军武官的一个就是办公室他们叫日文叫武官，就是台湾总督的武官府这样。
海军武官署。那么按照中华民国的法律，这个1945之后接收它就是国有财产。但是各位国民党中央党部是1949年年底就搬到台湾来。那国民党搬来台湾，他就是想找一个漂亮的地方漂亮的办公室嘛，总不能像国史馆这样就丢到新店，你知道吗？荒郊野外这样。国民党就要找一个漂亮的办公室，所以他就看上了在这个总督府正对面的这个海军武官府，所以国民党就搬进去了，而且无偿，完全1毛钱都不用付，就在里面办公了20-30年。一直等到1980年代快结束的时候，国民党才想到要付房租，所以才开始向财政部付非常象征性的房租。但是到了蒋经国死掉以后，台湾准备要民主化了，国民党开始觉得，这个地方这个点，我要是再不把它产权拿下来的话，以后产权会出问题。所以国民党就在1990应该是90年到91年花了一点钱。刚刚罗承宗教授说是2亿多了，但是我印象中是1亿多了，不到2亿了。那个国民党就花了钱把它买下来。那么这件事把关的应该是国有财产局，或至少财政部应该把关吧。但是对，黄老师帮我那个宣布答案破梗了。那个但是当时的财政部一点都不保，就是国民党来申请，国民党也不是用法人，因为那个年代还没有人民团体法，国民党他没有办法用他的名义买，所以事实上是用徐立德的名义买，那么买下整个建物跟土地持有权。那么当时的那个财政部放水就让国民党1亿多就买走，当时的财政部长就是王建煊，我们今媒体所谓的王圣仁这样。事实上这只是国民党党产的一个 case 而已。其实我想最令人不可思议的其实是中广那一块地了，也就今天的地保那一块地，我想在座各位都知道，它今天的价值会到一个天文数字的价格。那么当年中央广播公司1毛钱都不花就拿走，那么拿走中央广播公司为什么能够拿到那一块地呢？那一块地的产权，其实是因为中央广播公司去跟行政院说，哎呀，我以前帮国家做很多事啊，以前行政院在训政时代这个抗战时候，这个行政院说要叫我们来帮忙国家宣传啊，说要给我们多少钱了，都没有给我们啊，所以你现在要给我们了，然后用这块地来抵啊，所以那这件事当然要政府出面处理啊，所以财政部就出了一个公文，给交通部，因为交通部是主管单位了，就是交通广播的主管单位。因为那个工作人员告诉我时间到，我讲完这件事我就闭嘴。那个结果当时的财政部长徐波源就出了一个公文给交通部，说交通部你就开个证明，那中广就可以拿这个证明去跟台北那个地是产权是台北市政府，去跟台北市政府转移那块地的产权。那个当时的财政部长，我刚刚讲叫徐波源，但是我想两蒋时代的很多人士是很奇怪的。徐波源他是财政部长，他同时也是国民党的财政委员会的主任，这很奇怪，就是他本身是国民党的大掌柜，同时又是中华民国财政部长，然后就是由在他手里，就是下命令叫交通部把那块地的产权开个证明，让那个中广可以去拿那块地的产权。所以中广1毛钱都不花，然后就取得那块地，然后等到2000年吧，国民党李登辉总统执政的最后一年，国民党把它卖掉了，当时报纸媒体上说卖了99亿，而且这个数字其实不太可能啊，那个2000年的时候那块地的价值也不止99亿了，那今天更是天文数字。对不起，我刚说我要住嘴了哈，但是几秒钟了，因为我知道现在立法院正在草案，就是转出条例的转型正义促进条例了。我们要清楚一件事啊，就是就算我们今天能够去追讨党产，但是很多的产权，尤其最重要的产权，几块标的型的，像我刚刚提到的张荣华基金会，
像这个就以前的国民党中央党部，像这个地保，它的产权已经转到所谓的无辜第三者手里。我们难道要叫魏应充啊、小 S 啊，他们就搬出地保，然后地保那块地收归国有吗？不可能。所以我也不知道，我不是学法律的，我也不知道，我对司法的实务也不清楚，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就算我们通过一个特别法来处理这些事情，那后续要怎么处理？还有，我其实还有另外一个疑虑，就算转出条例通过，国民党难道不会去申请释宪吗？我觉得这个仗还有得打，这个后续非常的是一个大工程，而且会困扰很久，恐怕比德国16年还要更歹戏拖棚。以上，谢谢。非常谢谢李老师哦。事实上，中广土地的案子从板桥到地保，那时候在审理不当房产处理条例，第一次立法院联席会议各个委员会找各个部会去备询的时候，我在第一次质询这个问题的时候就提出来，因为板桥的赢的。其中有2块没有提起诉讼，地保也没有提起诉讼。他们所取得原因都是从日本放送协会来的。那时候我问他们说，那如果取得的原因都是不法，为什么不提起诉讼？他们给我的理由是说，这2年他会开始编预算，要准备打官司。那因为之前没有编预算，没有编律师费的预算，所以没有提起这个诉讼。那当然，这个是理由，是真正的理由还是不是真正的理由？我相信大家自己都会判断。但是它会造成的实害是说，如果说转卖的部分，我们接下来是因为你转卖给第三人以后，第三人他有可能是善意的，那但是你转卖取得的价款，这是不当得利啊！我那天在质询的时候，大概把这个原则都建立清楚。但是如果不当得利的请求返还，按照目前的法律，就时效是15年嘛。但如果按照刚刚李老师所讲的，如果是2000年把它转卖掉，15年到什么时候？到2015年。所以是真的没有编预算，不追讨，还是有其他的考虑？我相信随着整件事情慢慢追下去有很多事实会浮出来。那我们现在的时间是10点37分，提问的朋友非常的多那对于今天的时间没有控制好，完全都是主持人个人要负100%的责任。那我先跟各位道歉。那第二个部分是刚刚所有的提问单我都分发给各个不同的3位的老师。那最后，虽然我觉得很奇怪我明明是主持人，但是我有11张题目。不过，我现在就是还是从黄世新老师、罗承宗老师跟林佳尔老师因为在每一次的研讨会当中，我自己以前是学者，做过报告人，我知道最辛苦的是报告人，他们为了这个报告写了论文，花了相当多的时间，有很多的研究。那所以我还是先把时间都给我们3位报告人，那并不是我在逃避回答各位的问题各位要问我问题的管道跟时间非常的多。如果3位报告人回答完问题了以后，还有剩下的时间，我在我时间容许能力范围之内再来回答这11张的提问单。那首先先请黄世贤黄老师。